好，欢迎持续锁定收看美国之音播出的《美国观察》。在朝鲜庆祝建国70周年之际，美国总统特朗普发推特对朝鲜领导人金正恩的称赞表示感谢。此前，金正恩表示坚定不移地相信特朗普总统。与此同时，中国派出了全国人大委员长栗战书赴平壤参加朝鲜的国庆庆典，并且与金正恩在观礼台上携手向民众致意。美中两国此时都向平壤示好，是否说明朝鲜无核化在年内会有新的进展？我们邀请世界观察研究所的前高级研究员马海滨先生来做进一步的分析。欢迎海滨。先生好，各位观众好。刚才我们提到，就是在朝鲜庆祝这个70周年国庆的时候，特朗普总统发了一个推特啊，对这个金正恩表示感谢。你怎么看特朗普总统的这个做法？这是不是表明，特朗普总统对这个朝鲜的无核化的进程表示满意了？我认为这种川普总统他的推特内容就是很有趣的，就是说，他其实并不表示太多的东西，他就是一个很表面上的东西。你表面上看来，他就是向韩国的一个向朝鲜的一个示好，就。或者用网络语言来说，其实就叫秀恩爱。但秀恩爱背后并不表示他们的关系一定好到那个程度。就我个人的解读而言，就更像是就说他其实是并不满意于朝鲜当前的无核化进程。他通过这种示好的方式来敦促北朝鲜领导人做出更多的努力。其实你联想到之前我们好几期也做过那个北朝鲜无核化进程的问题，包括国务卿和那个美国的防长。都做出了一些不满意的表达，比如说要决定重启这个韩美军事演习啊，包括取消对朝鲜的访问啊等等这种迹象，我就相当于联系起这一切来看，其实就是美国政府本身就是不同的代表人物，他其实是在扮演一个红脸白脸，或者说一个一手拿大棒一手拿胡萝卜这种角色，就是说用多种方式来敦促朝鲜无核化取得更大的进程，所以从这个方面来说，这种善意不是表示说对进程表示满意，而恰恰是就是说一种敦促，一种不满意的一种积极的表达方法。好，我们再来说说这个中国方面。那么中国方面呢，当然是没有像一开始的时候，新加坡的媒体所报道的那样，说习近平要亲自去。那么现在，但是派出的呢，也是在中国的这个政治局里面排名第三，那么也是人大委员长栗战书去参加这个平壤的这样的一个国庆的这样的一个仪式了。你怎么看？就是说派出这个第三号人物，栗战书去参加这个仪式，那是不是能够说明现在的中朝两国之间的关系啊，是比以前可以说是更亲近了？我觉得朝中美三国的关系，朝鲜在中间是比较获益的一方，而且是说中国的行动更多要和美国的作为一个就是说对比来看，因为美方对。这个朝鲜的国庆表示了一种善意的态度，其实中国它也是表现出同等的善意。你看，就说虽然习近平的去没有去，但是他通过栗战书送去了一个亲笔的那个贺信，而且用比较高调的形式在那个媒体上展现了这份送交那份信的过程。但这个并不表示就是说中朝之间就完全没有任何芥蒂，还是什么兄弟鱼水情都比我以往更亲。我更认为就是说中国此举是。更多是严格美国看来，就是说中国和朝鲜之间的关系，并不是说你单纯美国目前和朝鲜那个没有那么对立了，就可以把朝鲜拉过去或怎么样。中朝之间的关系实际上是比那个美朝之间更为亲，是这种关系，是这种这个一个意思，但不表示中朝关系本身就一定要比以前就更好，就跟你和川普秀恩爱的一个关系一样，中国也其实是像。全世界在秀恩爱，但这种秀恩爱背后是更多是一种权力之间的那个争斗，影响力之间的争斗。但是这非常有意思，我们看到的这个画面上是这个栗战书啊，在这个观礼台上是和金正恩是几次高高的把手携手啊，向这个向民众来致意，这好像是非同寻常。在这个在此之前啊，好像也有这个政治局的常委，应该我没说错的话是刘云山。去访问朝鲜，在当时的时候似乎没有表达出如此亲密的这样的肢体动作。
因为你看，在国内这个在朝鲜驻中国大使馆，它有一些相关的纪念活动，然后包括王岐山啊参加，然后汪洋，我记得我没记错的外因，参加了类似行动，或者是做出了相关的一些祝贺的那个话语，就是说整个政治局常委之间，大部分人都在朝鲜问题上发表很这种很亲密的这个表态，就其实。这么如此高调，我觉得和美国这个川普政府的高调是有相应关系的，就是说在这种双方都高调的情况下，朝鲜本身它突然变成一个香饽饽，就是说那个之前它作为一个麻烦制造者，但大家都避之不及，但一旦它表现出就是说甚至只是最低程度的那个像善意的，比如说无核化，我决定会无核化，甚至还没有任何实际行动的时候，就成为各方一个争取的那个焦点。我认为就是说还是说要给那个朝鲜政府，特别是金正恩本人他的战略给予一个比较高度的评价。但是至于将来这个情况会怎么发展，是否真正会有利于世界和平，我个人还是持保留态度。也就是说你在你看来，就是中国对朝鲜的这样的一个比较高调的这样的一个亲密的这样的举动是针对美国的。对，我个人认为是这样，就是完全就像与美国争夺一个对这个就是有问题区域的一个影响力，中国还是通过此举高调的举动来表现出就是说我们对朝鲜的影响力还是比美国对朝鲜更大。那么现在既然是这个中国也向平壤来示好，那么美国呢，就是特别是特朗普总统也发推特啊，又称赞这个金正恩，那么是不是说明这个朝鲜的这个无核化的进程，那么在最近，比如说在年内就会有新的实质性的进展？我个人认为不太有可能，最主要是从那个金正恩及朝鲜政府本身他的利益的权衡角度来说的，因为从他们的实际利益来说，那个保持就是说将这个无核化进程能拖则拖，尽量最大化的程度的拖，是对他们来而言是最有利的，因为在这种拖拖拉拉的进程当中，他们才有可能获得最大的利益。如果他一步到位，就很快就是快刀斩乱麻的把这个无核化进程给做完了，那他能够获取的最大利益，能够争取到的，能够从各方的利益中争取到的，他对他来说也很快就过期了，这反而对他不利的。所以我个人认为，金正恩政府即使是要决定执行无核化进程，也会进行的比较拖拖拉拉，或者是甚至有些反复。他通过这种不怎么积极的举动，他能够才能在这个夹缝当中，中美特别是中美两国交锋的夹缝当中获得最大化的利益。那么最后一个问题，我们来谈一谈，就是根据目前的这个情况，怎么来预期就是美国、中国还有朝鲜这样的一个三角关系啊，在未来的几年，比如说在未来的三年或者五年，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局势？三角关系的确是虽说是最稳定，但是其实也是动态最多，因为每一方一年，然后就无核化进程本身而言，都有就是或者是积极推动，或者甚至拉后腿，这两方面的选择。然后因为这两方面选择，那个每个都有两方面选择，然后它实际组合起来又有很多。但同时你再看结果，这个结果到底是对这三个国家哪一方有利，还是对其中两方有益，还是对所有三方有益，甚至是对整个全世界的和平有益，这都是不同维度的考量，也会都涉及到不同的那个关系组合啊，包括一些行动性的组合。所以这中间这个动态变化关系其实是这真的是蛮多的，就是选择，而且我觉得目前来说就是特别难以预料。但我觉得起关键作用的还是以朝鲜和美国他们两方的举动为基准，中国相对来说就是一种基本上水来土掩兵来将挡这种应对措施，就是说未来就是说因为美国政府的比较一种积极主动，甚至可以说一种 aggressive， 就是进攻性的那个关系，如果将来这种进攻性是会持续，是会加大，还是说会相应有所保留，这都会对整个三国关系产生巨大的那个影响。就是说，但是目前看来，美国还是会采取，就是说开始所说的一手大棒，一手胡萝卜，那个通过红脸白脸这种交替的措施来逼朝鲜做出更多的举动。但是某一方的那个手段是否会发挥失常，或者是生活有过度的反应激起朝鲜，
强烈的反弹呢，这个都我觉得目前都是难以预测的，只能说是随时关注，实时关注。对，好，感谢华盛顿世界观察研究所的前高级研究员马海明先生参加节目。受访者在节目中发表的观点是个人观点，并不一定代表美国之音。